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菜鸟游戏说。最近呢，王者荣耀的体验服进行了更新，在这次的更新之后，游戏中又有了一些内容的调整。比较有意思的是，这次体验服更新最后有2个英雄新增了皮肤音效，第一个是李元芳，而另一个就是妲己了。首先呢，妲己的皮肤音效为机甲主题，而李元芳则是星探的太空主题。之前游戏中也出现过太空荣耀战报，不出意外的话，李元芳的皮肤很有可能会是新赛季的80级战令奖励。不过这目前只是推测，还是要等官方的消息。不管怎么样，战令奖励毕竟是福利性质的，所以不管是什么英雄，也都不要太抱怨了，收下就行。你们觉得哪个英雄会出战令皮肤呢？欢迎留言给我们哟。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就是这么多了，感谢收看今天的菜鸟游戏说，喜欢我们的朋友记得关注我们哟。